两个要拍结婚照的人脸上却没有一丝笑容，还要别人提醒才知道靠近一点。而这一切只因为两人就见过一面，甚至连一句话都没有说过。憨货老实的男人叫马有铁，别人都喊他马老四。老四的父母跟大哥二哥早已去世，他一直给他三哥家干活，但三哥从没给过他工钱，只是简单的给一口吃的。可能觉得老四年岁渐长，慢慢会失去劳动力，于是他哥给他介绍了一门亲事，让他结完婚就搬出去住。其实老四在三哥家里过得非常不好，每天有干不完的活不说，侄子对他也很是嫌弃。相亲这天，桌上有那么多菜，但老四却没吃一口，只敢吃自己手里的馒头。可就算这样，还是会引来哥哥的不满。老四听完哥哥的话，知道他说的不是驴儿是自己。而他们给老四介绍的女人桂英，跟老四一样也是个可怜之人。桂英从小父母双亡，跟着哥哥嫂子一起生活，睡觉只能睡在牛圈里，稍有不慎还要挨打。这样的生活让她落下重疾，随时都会小便失禁。就这样，两个处在社会边缘，根本没有选择自己婚姻权利的人，凑合在了一起生活。婚后第一晚，桂英就小便失禁，傻傻的坐在那里不敢出声。老四醒来后看到啥也没说，为了不让他难堪，故意拿起衣服走到屋外，让他有时间处理。可当他回来后，发现桂英还是坐在那里，于是默默地往炉子里加了木炭，转身钻回被窝背对着他。桂英趁着老四睡着，靠近火炉烤干了裤子，却在不知不觉中睡过去。这是他第一次小便失禁没有遭到打骂。醒来的老四看着桂英，心里不知在想些什么。第二天一早，他带着桂英去祭拜父母，告诉他们自己娶了媳妇，还给父母介绍了桂英。事后两人坐在荒漠上，老四把吃的拿给桂英，看他不吃便告诉他，我的喉咙不吃，心人不讲，吃下。听完老四的话，桂英这才吃了起来。在这一刻，两个被生活抛弃的人似乎彼此都有了一个依靠。这天，村里富豪的儿子找到老四家，希望老四能救救他的父亲。原来是他爸生病需要熊猫血，而全村只有老四一个人是这种血型。桂英担心丈夫的身体，一口回绝了他。我不抽，要抽你们抽去。富豪儿子却道德绑架老四，告诉他如果愿意献血救自己父亲，就把欠大家的工钱结了。老四经不住村民们的苦苦哀求，只能无奈地答应。去城里的路上，桂英因为晕车，急忙跑下去呕吐，老四也担心地跟下去，而富豪儿子丝毫没有下车的意思，反倒责怪桂英弄脏他的车子。流水多少在分了嘛，让你留在车里了。来到富豪家里，两人看着面前的大餐，却一口都没有碰。尽管他们是让老四来救命的，可从那被塑料套上的椅子，也不难看出他们对两人的嫌弃。很快到了春耕的日子，老四带着桂英来买小麦种子，但他根本没有钱结账，只能向老板赊账，等到秋收了再还。老板虽然答应，却还是嘲笑他，给自己哥哥干活几十年，一分钱没拿，给富豪献血连种子钱都不跟他要。老四只是默默听着，并没有回话。这时桂英又小便失禁，当裤子被尿浸湿时，旁人纷纷嘲笑他，老四也没有跟他们争吵，只是脱掉自己的大衣，细心的给桂英披上。晚上无事不登三宝殿的哥哥又找来，他为儿子结婚打了一套家具，让老四明天早上去城里拉回来。他为啥要找老四？因为找老四不要花钱，在哥哥眼里，老四就是免费的劳动力。第二天天还没亮，老四就给桂英准备早饭，叮嘱他自己会很晚回来，让他中午把馒头热热再吃。路上喝苦苦的，慢些点。这是桂英第一次关心老四，她的心里已经慢慢接受这个老实的男人。在城里，老四想给桂英买一件大衣，但价格实在是太贵了，他根本买不起。就算老板最后出价100，但身上只有50的老四还是买不起，只能转身悻悻离开。这时富豪儿子刚好路过，他花80把衣服买下来，然后开车追上老四，硬把衣服递给他。老四本不想收，但想到桂英，还是把衣服接了过来。如果此时你觉得富豪儿子还不错，那你就大错特错了。深夜，老四终于把家具送到，哥哥没有一句感谢就算了，反而全都是埋怨。咋头子这路嘛的爬也爬得来了吧？老四卖力地搬完家具，一句话也没有反驳。刚到村口，他看到桂英拿着手电在这里等着自己。桂英没有说话，只是默默地从怀里掏出水瓶，这是他捂了好久换了好几回的热水，为的就是想让老四回来有口热水喝。老四把新大衣披在桂英身上，两人就这样牵着驴慢慢走回家。我想这一刻他们都是幸福的。往后的日子，两人一起挑选种子，一起在地里播种。他们种下的是粮食，更是他们对生活的希望。为了想要养几只鸡，老四找邻居借了10个鸡蛋，然后把鸡蛋放到箱子里，用灯光来孵小鸡仔。
老四轻轻晃动电灯，让灯光洒满整个屋子，这是属于他的浪漫。两人的生活过得很苦，但老天从来不会因为你的苦难而选择轻易放过你。由于村里推出一项新的规定，只要是年久无人居住的房子，房主选择拆除，就能领取15000的补偿金。老四跟桂英住的房子正是村子里废弃的，就在他们打算修补一下，没想到房主突然回来，他要把房子拆掉领补偿金，让老四在2天内搬出去。桂英虽然有些不舍，但没办法，毕竟不是自己的房子。老四把所有东西装在驴车上，眼睁睁看着自己的婚房倒在了推土机下。好在村里闲置的房子有很多，两人很快又找了一间。时间一天一天过去，种下的小麦长出新苗，鸡蛋也孵出了小鸡仔，这让两人对未来充满憧憬。老四知道住在别人的房子里始终不是长久之计，于是决定自己盖一间房。他找到一片空地，用驴车拉来一车车的泥土，然后来到河边，拉来1桶水，把泥土和成泥浆，倒在做砖的模具里，等泥浆干了，就能变成盖房子的土砖。老四为了房子充满干劲，没多久泥砖就摆满一大片。可就在这时，富豪儿子又找上门，他又要来吸老四的血。当桂英想拒绝时，没想到他突然说道：“大子合适的问一件80块的大衣，让老四无言反驳。而这次富豪儿子来的时候，也不是一个人，他喊上村里的老少爷们，当然不是喊来帮老四干活的，而是想在老四不同意时，让他们可以道德绑架。因为讨好了富豪儿子，他们才能要回富豪欠他们的工钱，再次坐上去城里的车。但此时隔离的塑料袋已经铺满了整个后座。之后的日子，两人过得越来越好，小鸡仔也慢慢长大，泥砖摆满空地，马上就可以盖房子了。晚上老四躺在床上，抽了2次血，让他有点疲惫。桂英心疼他，想让他明天好好休息一天，但天有不测风云，外面突然狂风大作，老四被一道雷声惊醒，他急忙起身来到屋外。泥砖没干之前不能沾水，他必须在雨来临之前把泥砖盖好。可雨来得太大太急，就算两人拼命的干也无济于事。老四担心桂英的身体，把塑料披在她身上。你不能干活，你出去的。你赶紧回家，车子打得更好干多了。当两人滑倒在地上起不来时，桂英急得大哭。这可丢丢，这是叫你吗？这一句话又把桂英气笑，两人干脆也不再着急，开始慢悠悠的干活。经过1夜的时间，大雨终于停了。好在两人已经把泥砖码好，损失不是很大。两人坐在地上聊天，还聊起第一次见面时的场景。这是他们第一次互相敞开心扉。天气越来越热，两人只好睡到屋顶。老四怕桂英掉下去，用一根裤腰带拴住她。正如村口大妈们说的，老四对桂英的好是恨不得把她拴在身上的。今年的收成还不错，老四用半袋面粉找老乡换了一车芨芨草，答应他到时候会送土豆来。在老四的编织下，这些草很快变成草席。老四打算用它来做屋顶。在一个风和日丽的早上，老四的新房子终于开工。建房子时没有其他人帮忙，只有他跟桂英，还有那一头不知疲倦的驴。经过老四的努力，房子终于封顶大吉，他终于有了自己的房子。就在没几天后，老四借住的房子的主人回来了，跟之前那个一样，也是为了补偿金而来。老四又一次把东西搬到驴车上，看着住过的房子被推倒。但跟前2次不同的是，现在的他有了自己的房子。在搬回来的所有东西中，他最珍惜的物件就是两人结婚时那个喜字。而这一次，桂英也主动去帮忙贴。晚上躺在新房子的炕上，桂英用麦穗在老四的手上种了朵花，他还是有点难以相信。我咋的都没想到，这辈子还能有自己的家，能飞在自己的炕上。2个在村里受尽歧视的人，终于体会到幸福的滋味。老四向桂英许诺，等小麦丰收卖掉，就给买个大电视，还要带着她去大医院看病。这让桂英对未来充满希望。这天，老四又被喊来抽血，他还是没有一句怨言，只是告诉富豪儿子，希望可以尽快把欠大家的工钱结掉。大家都等着用钱开销。你这回子在这啥还出说的了？你还吃那么说话了？终于到了小麦收割的日子。今年是个丰收年，老四特别的开心。他用驴车装了满满一大车。桂英拿起地上的挑叉，想把小麦挑给老四，可体弱多病的他根本抬不动麦子。你跑下呀，面水都叫你饿歪了。再来一次还是一样。把你个媳妇多少点子面子叫你看着了。哎，你们俩给我面子，你我知不着的。我就要俺个热闹，能给我拉扯吗？气冲冲的老四直接从车上滑下来，桂英想要去扶他，却被一把推倒。看到趴在那里的桂英，又看看另一边能帮忙的女人，老四想开口却不知道怎么说，只能自顾自地弄麦子。回去的路上，
他让桂英坐到车上，可桂英明显还在生气，并没有搭理老四。老四只好跟他道歉，扶着他爬上车。因为丰收的喜悦，两人又一次和好如初。老四也用麦穗在桂英手上种了花，他告诉桂英，这是他做的记号，不管他跑到哪里都丢不掉了。晚上桂英感觉后背发痒，老四一看是起了麦疹，他趁着夜色带着桂英来到水渠，在老四的劝说下，桂英慢慢下到水里，老四痛痛快快的帮他洗了个澡，两人的生活越来越好，还在院子里养起猪仔。这时哥哥提着酒席的剩菜来找老四，建房子时没见他来帮忙，儿子结婚时没见他喊弟弟，却在这个时候登门，这明显是有事而来。原来是上头出了扶贫政策，决定给特困户分楼房，只要交1万多就可以分到一套80平米的房子。老四觉得自己住城里没事干，不想要，猪啊鸡啊驴啊都没地方养，可谁知哥哥没有经过他的允许，已经以他的名义申请了一套，他准备让自己的儿子住。当楼房分下来时，他带着老四跟桂英去看房，实际上就是给自己儿子看的。老四跟桂英面对记者的采访，根本不知该说些什么。回去后，富豪儿子用包谷底工钱，老四去领取时，让他把大衣的钱减掉。他虽然人穷，但不想欠别人什么。接下来的日子，两人又开始忙农活，在河里抓到一条鱼，老四会烤好喂桂英吃。生活虽苦，却异常幸福。这天，老四拿着鸡下的第一个蛋回来，本来是很开心的事，桂英却突然感到身体不舒服。老四急忙把她扶到屋里，还用鸡蛋煮了碗面条。鸡蛋是他们家营养价值最高的东西，桂英舍不得吃，她觉得自己就是个贱骨头。以前跟哥哥生活，天天睡牛棚也没生病，现在生活这么好却生病了。她想把鸡蛋给老四吃，老四说什么也不肯吃。如果生活没有那么多意外，老四跟桂英也许会一直幸福下去。但麻绳专挑细处断，厄运专找苦命人。这天，老四掰完玉米回家，路过村口的水渠时，一个老人告诉他：“你要怕拿了个木木拿了个蛋，俺估计找去了。哦，你不能吃，你等等他就来了。结果日吃连日发药，非得够用了啊！我那你这拉去了，你快跑！你看那拉上来了吗？”当老四从水渠里抱起桂英，桂英早已经没了气息。桂英的离去也带走了老四的灵魂。他慢慢取下墙上的喜字，挂上桂英的遗照。他在桂英遗体上再一次种下花，也在自己心里种下了一个决定。处理完桂英的后事，老四去挖出地里所有的土豆，把土豆送给换鸡鸡草的老乡，因为这是他承诺过的事。之后，他卸下驴身上的所有东西，准备让它自生自灭。可驴还是站在那里一动不动。就你走都不会走，叫人说大半辈子还没谁没试过上，真是个贱骨头。老四说的是驴，也是自己。他一个人走过熟悉的荒漠，头顶月亮，脚踩沙丘。他明白自己的渺小，也接受命数的安排。回到家后，老四卖掉自己1年来的所有收成：麦子1824斤，买家还除掉水分算1700斤，包谷3997斤，除掉水分算3800斤。老四依然没有说什么。最后一共卖了3974块，除掉零头，老四只拿到3970块。他来到小卖部还掉所有欠的钱，还剩下2400块，这是他辛苦1年的全部收入。最后，老四拿着10个鸡蛋来到村口还给了邻居。虽然邻居说不用还，只是10个鸡蛋而已，但老四却说一码归一码，说的是借就要还。回到家里，老四吃了一个鸡蛋，这是桂英要他吃的鸡蛋。他慢慢爬上床，桌上赫然放着一瓶东西。吃完后，老四静静躺在床上，右手上拿着草编驴子，左手上有自己种下的花。我想他是追寻桂英去了，毕竟桂英腿脚不好，他应该追得上。故事的最后，老四的侄子拉走猪和鸡，拿走1万5的拆家补贴，而老四的家就这样被拆除，在滚滚灰尘之